谢谢他们今天的热情参与，谢谢，谢谢我们游击兵团以及我们桃园野卫足球队，谢谢你们今天的大力赞助、热情的演出，谢谢，谢谢。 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最热血的演出，谢谢谢谢。好，我们感谢今天所有参与游行的队伍，我们的大进场的队伍呢到这里结束了。<noise> 这样的扮演。大家看他们身上的漂亮的服饰，都是他们一生一自己同事的。所以你说这个花木灯是不是再大上一点？有，来，欢亲爱的。 我们的姐妹们，谢谢大家。大来，来，来一个好不好？来，挥迎我们漂亮的国旗。好，我们这个哦，好可爱哦，这个动物好可爱哦。耶，好漂亮哦。好漂亮的帽子。哇，美丽的队伍之后，又来了一群更漂亮的。好漂亮啊，美女先是我们的文化会员。这些小朋友呢？ 未来就是我们这个地方文化特色的传承者，他们今天很辛苦的，帮我们要准备表演一小段的舞蹈。来、啊、来，老师，音乐。感谢、啊、我们的女主席，都声音都变害了啊！好，这有小朋友们，嗯、我们魅力金三角协会的小朋友们。 我们这一位小小打歌队呢，就是我们魅力小乡的小小英雄，成绩三年而已。由飞生文化基金会来培育，他们是我们地方文化的传承者，也是我们魅力新乡的未来的明日之星。各位现场的大哥、大姐、叔叔、伯伯、阿姨们、爷爷奶奶们，给他们一个最热烈的掌声！ 哇，这么可爱的画面！所我们在地主们需要传承。所以我们的小小的打歌队就是秉持这个宗旨，希望我们的在地主们能够继续的传承下去。来，让这个画面更加美丽。我们所有媒体记者都在前方来拍摄，谢谢大家！挥动我们最漂亮、最美丽的中华民国国旗。 他们经过你们的身边，不要吝啬你们掌声欢呼声。我们刚刚活动中和小张的队，那队是一起用独一无二的独轮车来庆祝我们的双十合庆。我们在场上的表演的一位选手在，呃，二零一八年世界杯独轮车锦标赛中的。 酱油的成绩，我们亮眼的成绩永不一期。五年七铜的好成绩，在国内的各项大赛事都有非常非常好的成绩，也获奖无数。那么呢，桃园之光的是我。们音乐，老师再一遍，再一遍，让我们在这个贵宾的面前再来一次。在前面一点,点。 是啊，等一下怎么走？怎么走？他们哪？对，他们完全准备好了。等一不要板凳，要站中我们给我们热烈掌掌声鼓励。好，来来，放下，来靠边来。 早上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下，他讲完话，会到力量的展示。希望大家配合我们今天所有的秩序，我们今天才能够让我们今天大会圆满。谢谢大家的配、这、合、个，谢谢。 哈，大姐不好意思，往后退一点点。各位我好，接下来在后面跟着的是我们台北云南同乡会的我们的大干部们，我们的理事长带着我们的大干部一起，我们欢迎他们好吗？<迎>谢谢他们对我们每一次活动的支持，谢谢。来，我们一起往前走。我们欢迎，台北是云南同乡会的所有乡亲们，谢谢你们今天的这边参与。 谢谢你们，好，我们相信我们给大家一个热烈掌声，好，欢迎我们，特别是云南红乡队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谢谢谢谢，非常的亲切哈，来到这个会一定感到非常的亲切，啊、来，这个继续我们欢迎我们这个进场的队伍，好，我们下一个要表演的是我们是 S 曼斯特的我们的舞团。